天老师推车来到阿德莱做主，要来介绍身旁便是这台 S55539cc 引擎变形八缸，不止 AMG 还配上那个机械增压变速箱，无数的手指把后轮驱动，屁股还会跟着耍，71.4公斤米的最大扭力，还有476匹的最大马力，力达104.7秒，轻松又协议，电子限速250公里就接应，全车搭配大包，配上四处尾管，油门随便一踩，我的双脚腿软，电动敞篷一开，感受阳光温暖，游览车的税金让你他妈讲得精彩，好了回到现场，不要趁着胡乱，不然我怕我的订阅真的会完蛋。